好，回到现场，我们要来看一下，因为其实的确在川普释出善意的同时，但是大家都有一点点不相信他，因为呢，每一次讲话，每一次出来自己打脸的都是他。那这一次我们看到了中美贸易战十月份要登场之前，一下释善意，会不会下个礼拜又有什么样的变化呢？对，其实大家都对川普来讲的话，可能会有比较一个印象，就是在于说他的变化莫测啊，这跟孙悟空一样，七十二变，变来变去的，对不对？可是变到最后来讲，你会发现他说，最近啊似乎变不出什么把戏来的，好像就是这样子啊，没关系啊，中国就认为说啊，你要磕你就磕啊，我就让你磕啊，对呀，你要磕就赶快磕，他也不痛不痒了。那现在换这个川普在心急的，为什么？因为选举要到了嘛，所以他的一个民调又降下来的话，其实他整个你会看到说他最近课税的一个情况不像之前那么干脆，说要课就课，然后一有点讯息说啊，好啊，我往后延，是不是就变成说有一些谈判的空间？那也代表说他现在要课的课税的一个重点来讲呢，似乎已经会大大的影响到美国的经济，所以他会往这样的一个考量。所以反而我认为啦，中美的贸易谈判来讲呢，十月的登场其实也不会什么结果，你也不会看到有什么结果。不会有什么结果之后，那会不会还有什么的利空？我认为还是会有，可是会不会有利多也会有。所以这边来讲，可能对于指数的一个影响来讲，会越来越细微。所以你就不要去太担心。如果真的利空打下来，反而是好买点；如果利多拉上去，反而你手中的股票就要稍微卖一下。它可能就是一个震荡的一个情况。可是最重要的是现在你要看国内的一个情形了。国内现在的一个情况是跟八月份啊有完全不一样的一个状况。第一个当然 FED 的降息，下个礼拜降息。你看台币是会趋于升值的一个情况。之前如果美国要降息，似乎台币会贬值，因为美元会强。可是最近你看到说美元已经不强了，为什么？它如果说连续性的一个降息，会使得美元开始走弱。美元走弱的话，其他货币会转强，尤其台币来讲的话，你看人民币最近也没有再贬值了嘛，开始有往升值的一个情况。我们放假之前，你知道吗？台币升值的将近两角，台北股市没什么反应，为什么？因为长假要来临，所以它没什么反应。我跟你讲，放完假之后回来，你会看到说外资买，内资也开始会回过头来买，为什么？过节之前内资是频频在做出场的，包括像主力，包括像这个所谓的国内的一个法人，都是在做出场的。所以你看那时候小型国电投市场反而是比较弱的，可是在放完假回来之后，这些在节前出场的人他开始做回补。为什么？因为最主要就是外资，我们看大盘的一个外资，外资九月份是每天买每天买，外资是每天在买，你看八月份卖了这么多，卖了1212亿元哦，就上市市场就卖了1212亿元，可是呢，九月份已经买超回来多少？431亿元，代表说其实外资这边来讲已经开始做个回补，而且连期货净多单口数都是增加，来到5.1万口左右这样的一个数字，所以就算这边上来，你看到说这边的均线其实都已经过了。主要的一个均线区，而且它是呈现黄金交叉的，所以就算这边会震荡，其实这边的一个支撑价位点它会非常的强，它还是属于一个震荡向上的一个情况。那当然啦，因为来到这个位置去，如果下面你把它配合到技术指标，包括 KD 指标，也许它比较高档，所以它可能还是属于一个震荡向上的行情。回来礼拜一如果出现一天的大涨，可能隔天就会稍微休息一下，所以你这是你要留意到的。一天大涨之后，隔天会稍微休息，你就不用去做追，一早可以追，可是到尾盘的时候你就不要去追了。可是就算隔天指数会稍微压回来，中小型股也还会涨，为什么？因为大型股可能会震荡了，那外资这边来讲还会持续去做一个买进的动作，外资来讲的话还会持续的大买。那你看到说转单的一个效应，我们刚刚提到了川普这样的一个情况，台湾转单的效应，你看这个数字来讲的话是形成成长的，这也代表说其实大家都不好的时候，反而我们有些转单回来的一个情况，台商回流也好，转单回来也好，其实对于整个的一个景气会是有一些回升的迹象，当然不只是在电子产业，其他的都有，所以代表说其实台湾反而没有到那么差。所以主计处给的GDP 的一个预估来讲高达 2.14%、所以都表现还不错。那内资来讲配合到年这个季底的做账，以及刚才提到的总统的大选，行情似乎也越来越热，你知道吗？礼拜四我们收盘的时候，
光个这个郭董啊宣布退出国民党的时候，你看整个鸿海就拉升上来，因为他位阶比较低嘛，位阶比较低，如果说有一点点刺激的一个动态出来的话，反而股价来讲就会有比较有行情。那如果说配合到均线的一个角度，其实都有机会在这边再往上去做推升。我们来看一下鸿海的一个股价，鸿海的一个股价来讲的话，你就可以看得到说，其实位阶在这么低，然后呢历史的低点来讲的话，差不多是在将近60块钱左右。70没有，这个不是历史的低点，历史的低点来讲差不多在59块多，我记得是在几年前那时候。所以你配合到这个位阶在这么低的一个情况之下，其实股价都可以看得到说啊，你可以再把它缩小，时间拉长一点，对，时间拉长一点，你就可以看得到说之前的低点，五十几块，52.8，对对对，所以都算是在这样的一个低档的一个位置区。反而如果说今年刚刚提到的 iPhone 来讲的话，也许今年没有大家想象的那么好，可是明年真的5G 的一个手机上来的时候，会不会真的有一波的一个换机潮？这反而是你值得特别去做留意的。所以对于明年来看到，我认为很多的外资的评估报告，很多对于所谓的 iPhone 族群、瓶盖股的族群来讲，反而就会有另外 一番的一个审视哦。所以反而这边来讲，位阶低的股票反而它具有这样的一个优势。所以整个盘势我来看，过完节之后，它应该是向上的几率会比较高。因为外资来讲跟台币的一个因素影响，会使得这个内资也会去做一个回补，所以反而往上的机率会比较高。可是涨多的股票你会发现到说，节前之前很多股票开始在震荡压回来，所以反而要留意到的是什么？低位阶的股票，如果说配合到有业绩题材，那可能就是你要选股的重点。我们等一下从这方面去做出发，为大家来做显示。好，非常谢谢汉城，我们也先请汉城回座。那刚才提到了，不管是在接下来未来一周要观察的重点，除了中美贸易战之外，还有很重要的就是联准会这一次是不是真的降息降定了？我们从市场上的资金很明显就可以看得出来，因为亚洲货币最近这一个礼拜以来，其实是升值的态势是比较明显的哦，看到了新台币也是如此的表现，所以资金早就已经进场卡位啦。那这些资金进来到底卡位什么样的族群？我们要请柯 Sir 来帮我们看一下未来一周这个资金追逐的方向。好的，那我想外资还是主导台股的一个个股表现的一个很大的一个力量啦，所以我们都要选一些低位阶，好像我们前几期介绍过，包括像金光金啊，还有包括像中环，我们看一下2323的一个图，你看外资长期卖下来之后，那一翻多来讲的话，这个股票喷出了一个力量就很大。那今天来介绍两档也是外资翻空为多的，而且现行还在算是相对低基期的一个位置，那这里你就随着外资的脚步慢慢去买，然后那等到这个外资不买的时候再做获利了结。那第一档是这个通路的一个股票，也是一个集团控股的公司，2905的一个三商行。我们看一下三商行的日 K 线图下面带外资的一个格局。那三商行来讲的话，因为它在去年这个因为有所谓的，你看一下外资就慢慢我就做买进的一个动作。那三三来讲的话，它是一个集团控股的公司，而且它最主要的一个持股在于三三人寿。那因为它整个所谓的寿险的一个财报的一个更替的一个或有的一个利空来的一个影响，使它去年的一个财报不太好，但是今年来讲的话，整个这个寿险的一个公司回归之后，你看它第上半年就赚了2块钱，而且现在的一个股价只有还不到20块，所以它本益比几乎还不到10倍的一个空间。那三三行它整个一个所谓经营来讲，我想很不错了，包括我们零售的美联社了，你可以买一些米啊，买一些比较五谷杂粮的东西，你都可以到美联社，而且这里来讲的话，它切割出去那有可能是会做一个这个挂牌的一个动作。像三三仓这个餐饮最有名的是拿破里披萨了，那拿破里披萨不是披萨很有名，它那个炸鸡是全台湾票选公认第一名的，哇，所以它光炸鸡一年就可以赚2亿元。那另外它有三商鞋业卖鞋子也很好赚，这个家乐福，那这里来讲的话，或许
它整个这个的一个格局来讲的话还算不错哈，所以说这档股票的一个净值哦还在19块多哈，它跟股价差不多，而且全省的通路哈，我想这仅次于这个全家跟所谓的这个统一超商哈，那是全这个全台第3大的一个通路的一个公司了哈，那上半年已经赚了2块钱了哈，那股价净值比小于1哈，那是一个长线很好的一个标的哈，那另外第二档哈，外资也开始在买的就6005的一个这个哦群益证。那全益证来讲的话它有一个好处就是它的一个基本面很好，那它整体来讲获利很稳定，所以它率先公布的前八月这个证券公司都会先公布已经达到 0.67 的，比去年的 0.61 整年的一个获利还要来得高，而且这里外资也慢慢在买，而且外资持有全益证有 17.5%， 那它的净值来讲的话是 4.59 元，那配息 0.4 元还没有填息，那 以例子来看的话它很有可能长线还会填，而且甚至有往上这个创新高的一个机会，那它本身经营都不错啦，经济啦自营啦期货啦衍生性商品都做得还算可以，所以说这里来讲的话是一个外资欢多而且很适合做存股的一个标的。而且你会发现就是因为股市周报在礼拜天播出有一个比较完整的时间跟大家来扫描一下最近整个全球股市还有这个台北股市的变化，你会发现其实有很多的股票打开来看最近量在出价先行因为原本呢有一些中小型的股票每天的成交张数大概几百张，但是最近的确像刚才这个科瑟提到的几档个股量能开始出来了，那就代表有人先卡位，还有哪一些法人先卡位的个股，我们下个阶段回来再来追踪。